小美啊，你要多吃一点才会快高长大，你不要光吃菜和肉呀。妈妈，饭太多了，我吃不完。一人一碗饭哪会多呀，慢慢吃，不要浪费食物，尤其是饭粒。为什么？因为每颗饭粒都是农民们辛辛苦苦用劳力种出来的成果啊。啊，我记起来了，有一首诗叫做《悯农》：锄禾日当午，汗滴禾下土，谁知盘中餐，粒粒皆辛苦。小美好厉害啊，那你知不知道这首诗里面的含义是什么呢？我当然知道啊，这首诗的意思是农民在烈日当空下辛辛苦苦地耕地种禾苗，汗水不停地滴在那田地上，但又有谁知道在每一碗饭中的每一颗饭都包含着农民的辛苦呢？所以啊，我们一定要好好的珍惜每一颗饭粒，一定要把我们碗里的饭吃完，不可以浪费。我知道了，妈妈，我一定会把我的饭给吃完。不愧是我的好女儿。